大家好，我是叶公松。我这种就继续问 ChatGPT 关于潮州话嘅问题。我顶摆我有打过我到 Microsoft Word 拍了问题，再去 copy 过去问 ChatGPT，了伊会对个即个回应是我家己猜，即个 ChatGPT 做你回应我才去。GTE 或是黄博伊嘅论述啦，所以我即个就爱当者去 copy 伊回应啦。其实如果爱用 ChatGPT 或是其他嘅 AI 来先帮配话嘅时阵咧，就爱有家己嘅判断。小衰如果你爱问题，你需去想伊嘅答案是咪嘅，可能是咪嘅，可能你就对学在整方便去找推答案，找推伊个立丢做你回答即个问题。那波咧波嘅就是黑甲白即两种答案呀，也会使是恢复式嘅答案，或是chocolate 色本愛，金色本愛，爱参考多种嘅答案。各整立雕，就是去判断人指出如果爱睇新闻或是去找资料找知识嘅人啦，可就是爱多方面去参考各种言论。潮州話是卷啱或是方啱36秒了後，潮州话多学术界有时种规律为举讲，有时规律为方案，这涉及到举讲甲方案嘅定义甲区别，举讲甲方案嘅区别是一个相对主观嘅问题，根据一个嘅定義，語講是指有一條文化甲歷史背景獨立嘅語音系統、詞類系統甲句法系統嘅語講，自方案是指背後嘅語講嘅無背後嘅變體，也就是答。如果兩個方案具有足夠嘅共同性，伊人就會使被視為背後嘅句講來對嘅無背後方案。潮州話甲華語等做補俗語漢語族，潮州話多語音、詞類甲語法等方面甲其他漢語方案有複在相似之處，但是也有指出獨特嘅特點，因此有指出學者認為潮州話是漢語方案嘅一種。指出學者認為潮州話甲其他漢語方案差異較大，應該被歸類為獨立嘅漢語語言。這一問題因地系、文化、歷史等因素之一。無背後學者甲語言學專家有可能有無背後嘅睇法。總的來答，潮州話是非常重要嘅方案嘅語言。伊有悠久嘅歷史甲獨特嘅文化價值，需要得到保護甲傳承。OK， 我要求伊給我參考資料。1分鐘14秒了後，正式去到語言甲方案嘅分類是無背後嘅研究者甲學者可能有無背後嘅睇法。伊會是指出比較有代表嘅研究甲參考資料，會使建立參考。行政手語言學概論北極大學出版社2011年，這本冊是一本加權威嘅語言學教材，其中對語言甲方案嘅定義甲區別有詳細嘅解釋。江西站漢語方案開謠，北極相互應之館2003年
这本册是一本专门介绍汉语方言嘅综合著作，对潮州话嘅分类有详细嘅讨论。当广播论汉语方言的语言学问对汉语方言研究是3年在三期。这篇论文从语言学嘅角度探讨了汉语方言嘅分类问题，包括语言、甲方言嘅定义、甲区别、当主方华语、国语、普通话甲方言嘅关系。语言与翻译2011年第三期。这篇论文主要探讨了华语、国语、普通话甲方言之间嘅关系，对方言甲语言嘅分类也有一夜嘅讨论。基础资料可能对你理解语言甲方言嘅分类问题有所帮助。需要注意嘅是，语言甲方言嘅分类是一个相对主观嘅问题。不必要嘅研究者甲学者可能有不必要嘅睇法甲判断，因此需要根据具体嘅背景甲需求改适合嘅分类方式。我到Google 去个找着行政手这个人名啦。当时其他嘅册名或是人名，我就找无相关嘅资料。可能来到大学嘅资料库，有嘅大学导致阮嘅 system 嘅系统会使找着别嘅大学嘅相关资料。出国找无咧，可能爱问学者，我倒一个是无凭甲你答基础资料是真嘅或是假嘅。我华有福在本地部门，我会直接爱技术，请大家小虎留的字章、电话华有分享至页片，在下